今天我们避开节日，选择错峰出行去清远长隆，在广州白云站乘坐城际列车到影展下，打车到长颈鹿城堡酒店，相当便捷。预订的酒店都包含森林王国和温泉的票，还2天畅玩，很适合带小朋友尽兴游玩。进入大堂，充满童趣的长颈鹿装饰和各种动物卡通，立马吸引着小朋友，迫不及待地激发游玩兴趣。装扮可爱的丑角人物与小朋友们你抛我接互动游戏，增加了乐园的欢乐感。小朋友由紧张到放松，乐在其中。客房是长颈鹿主题的，进门右手为干湿分离的卫生间，还有小朋友的洗漱台。整个房间相当宽敞，大大玻璃窗能俯瞰到自由自在的长颈鹿，小朋友好兴奋。长颈鹿。ガツ。哇，真的鹦鹉！来自南美的热带雨林。能这样近距离和鹦鹉鸟接触，好奇上前想碰一碰，这只能远观不能触碰，要养成爱护鸟类的良好习惯哦。
手抱抱，要饿了嘛？听到吧？你个搞包用。Yep. Gucci ya. Gucci, nó để lại mít. Tanda. No, no, no. Oh, 好久呀。过来过来。哎，你好，这边还有个小袋鼠。好一点。来了啊，来了啊！啊！妈，那个火车车我比你最好来呀！
切共处理念，深度践行了绿水青山、走入青山与山下的理念。行驶途中，为了保证大家的安全，请大家坐稳扶好，不要在车上随意走动，随意换位置。拍照时拿稳手机相机，以免遗落车外。拍照时请勿熊自拍杆，也不要将手头脚伸出窗外，更不要将食物投喂给动物朋友们。本次列车全程大约30分钟，全程不靠站，也不下车，也不要跳车哦，真的不要跳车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来到了蒸汽火车的第一站了，羚羊原野。首先出现的有羚羊了，是我们的黄色皇冠。顾名思义，有这张黄色的尖嘴巴，羽毛呢是简派的黑白配哈。在旁边呢，它是长着像大黄牛一样的家伙，叫依兰羚，也叫大羚羊。在其中呢，还有许多的小依兰羚宝宝在躺下休息哈。在其中呢，还有一只最大红囊袋的羚羊朋友，它就是首领一哥。让我们一起和首领一哥打声招呼吧，好。说声。前面的依兰羚羊呢，一共才有到200公斤哦，所以在羚羊界中呢，他们是体重排名第一，跑步呢就是倒数第一了。娘的。在旁边呢，穿着白色衣服、东方一波的羚羊朋友，名叫弯角精灵。在这里呢，还有一对弯角精灵夫妻，名叫阿天阿万。然后火车呢即将转弯了，大家坐扶好，大家手头脚伸出窗外，注意安全。还有我们的白皮虎跑来串门了。接下来呢，在火车前进方向的左手边，我们还可以看到白皮虎朋友，他们呀和东非广告是好朋友哈。在旁边呢，羽毛颜色有点不一样的是粉红背鹈鹕，粉红背鹈鹕的羽毛在阳光的下面会呈现淡淡的粉红色，因此被称为粉红背鹈鹕。它们嘴长呢可以来。晚上白鹈鹕呢说他们喜欢吃卡皮巴拉、西红柿，甚至是小朋友。其实他们只夹不吃哈，他们的植材条是硬的，一个甜甜站上去都不会碎的哟。只不过没有受精成功，所以不能孵化出小鸵鸟宝宝哈。那这是收成的鸵鸟，变成了4连王国这种卷卷的鸡窝吧。在其中呢，还是有的小象宝宝，大家有看到小象宝宝在玩耍呀。目前呢，一共有12种小象宝宝在我们清远长楼诞生了。年纪最小的小象宝宝叫11和12，接着呢，就和他们的哥哥姐姐们在泥巴堆上面呢。我们11呀是25年10月出生的，12呢是他的弟弟，也晚了半个月出生。他们今年也才6个月大左右哦，当然是体重已经来到了500斤了。像我们刚出生的11宝宝呢，刚出生的时候就是个胖墩墩的胖宝宝，刚出生的时候就有200多斤重哈。全身夹子呢可以起到防霜防晒还有降温保湿的作用，同时呢也是他们的娱乐方式哦。现在呢有的非洲象朋友们在吃着美味的象草呢，那有没有探险家知道体型如此庞大的非洲象一天要吃多少的食物呀？60吨，260公斤。其实啊，我们一头成年的非洲象呢，一天就要吃300到400斤的食物哈，所以吃得多。那我们可以看到有一头非洲象，它的右耳朵是缺了一小块的，它就是我们的象王碧波哈。它呢是一头聪明且勇敢的公象，在津巴布韦的政府丢入战里，我们的碧波为了保护同伴，失去了自己左边的象牙，成为了独特的毒亚象王。德摩碧波。在这里呢，有一只相对来说比较小一点的小象宝宝，叫小旋风哈。叫黑白领狐猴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的白狐猴在鸭子的旁边呀？如果大家看到的话，有没有想到我们中国的什么动物朋友呢？探险家说想到了熊猫，没错了。我们的白狐猴呢，因其黑白两色的毛吃的食物呀，不是小熊饼干，而是水粉。我们11的国庆是神巴，12的国庆是丽丽。大家认识了，在欣赏完我们许多精美的木牌，有我探险家注意到它们头呢最高可以转动270度哈，所以大家注意哦。第二位出场的猫头鹰名叫雪
大家说他们的脸呢像切开了一半的苹果哈，你们觉得像不像呢？像，好像。又长得丑萌的，非常的喜感哈。相信有的探险家呢非常有魔法声音呀。但是我们看到呀，挂的也是比较调皮，躲起来了。他们人家两边红字头指引，在新园建立国家级世界珍稀野生动植物种源基地，致力于珍稀动物的前期保护、科学研究、有碍犯规、人工防御和科普教育、保护等工作。在长隆的野蛙救助中心呢，更是救助了海南尖等珍稀鸟类100余只，并且成功放归野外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数量众多的非洲象、白犀牛以及长颈鹿种群。在火车行驶的最后一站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长颈鹿朋友了。现在在我们火车前进方向的左手边，一起来观察马龙。如果没有看到探险家呢，也不要着急，时候呢就要不和我们月圆呢是25年6月出生的，今年还没有满1岁哈，所以看起来比较可爱。他刚出生的时候呢，就喜欢黏着妈妈学习游泳。150度的大嘴巴，一口一个大。你在哪里呢？是躲在了竹林后面啊，是躲在了我们泥坑里面呢。你结婚了？你结婚了？哎呦，结婚！好，那各位探险家们，你们觉得适合的毛发会是什么颜色的呀？红的。会是金色的？等会来了啊！安婷。然后呢，在竹林的后面发，所以看起来有一点点黑着溜的。大家有没有看到的小赤猴宝宝在妈妈的怀里啊？看到了，那只抱着，那只抱着。然后刚长大的小赤猴宝宝呢，就会被妈妈抱在怀里哈。无论是奔跑还是吃东西呢，都会带着我们的小赤猴宝宝。我不喜欢，有的小赤猴宝宝呢，已经会奔跑了。哎，你看那里有抱着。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赤猴宝宝奔跑呀？说起奔跑呢，这也是他们的独门绝技哈。他们奔跑的速度呢是所有之中的2个小时50公里哦，没有的小妹驴。看不到，真的很近，很近点好不好？人家奔跑呢真是非常细致，旁边都有着蜜桃臀哦，都是大龙的形状。也看到他们呀正在吃着我们美味的水果呢。这里呢有位首领叫天，那蓬松的毛发呢是新打理过的锡纸烫。大家有没有看到首领小天啊？已经看到我们了哈。我们坦克呢不仅体型最大，而且也变得好，我们来看这坦克变多少这是我们的坦克呢，今年22岁了哈，有一个非常喜欢的小儿子叫朱古力哦。我们可以看到他神情的有一点点小凶悍，脾气也是非常暴躁的。所以说女豺狼女神，哎，觉得他到底白不白呀？不白呀。有点小乌龙哈，最前身呢有点灰色的，被误称为白犀牛，沿用至今哈。这享受着美味的午餐呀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还可以看一下火车前进方向的右手边，在这里呢有着白犀牛宝宝，看起来犀牛观察小的白犀牛宝宝在做什么呢？在山坡上这个鸟看到的窝窝正在吃着干草呀。旁边这只白犀牛宝宝呢叫三宝哈，旁边是它的妈妈双儿。剩下一只白犀牛宝宝呢叫七七格，是一位小公主了，她的妈妈叫十妹。那如果还有不人多提的跟我们打招呼的话，可千万不要将手伸出去呀。它们性格呢比较刚烈，还有一定的野性，可能会咬人哦。就来到了斑马平原。那各位探险家们，你们觉得斑马它们是黑底白纹还是白底黑纹呀？黑底白纹。有探险家说，黑肚子里还是黑的时候，就是在告别了我们的斑马平原之后呢，有没有探险家知道下一位做朋友是谁呀？没有做梦的是男狮子，没有做梦的是女狮子，它的名字叫托尼。然后呢，也欢迎大家前往我们狮王山后面的狮王餐厅，继续的观赏我们的狮子朋友老高，他在出来在5.5米左右哦。不过像我们刚出生的长颈鹿宝宝呢，身高就有1.5米到1.8米左右了。那我们刚出生的20宝宝呢，身高就有1.8米了，1.8米了。
即将。弟弟来了，弟弟来了，哎，弟弟。可能太小了，因为爸爸吃。不要吃它了。购买手机时，扫会员购买。来，不一样。哎，好了。哪个人干哈了？跟我一样的。不要将小朋友放落在栏杆上面，以免发生危险。